我这个人呢，一般不会跟风去买一些冰箱贴，但是看到这款的时候，我毅然决定拿下它。你以为它是一个冰箱贴，你以为它只是有流沙的效果，对，它是一个冰箱贴，可是它又不是一个冰箱贴，背后呢有一个二维码，扫描它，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。信年巍峨送晴空，玉宇琼楼映雪红。降龙冬日绕金鼎，祥云聚财聚福丰。